大家好，我是阿信助教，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偷拍侦测器到底能不能真的侦测到我们的摄影机。因为现在的镜头都越做越小，所以有人就利用这个特性来做偷拍。那这对于女性朋友来说呢，是一个非常大的威胁。那我今天呢，就会透过一些实验来告诉各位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有效。那这个摄影机哦，如果要能够被侦测到的话，它本身一定要能够发出一些讯号，那通常就是电磁波。那一般我们常用的电磁波是什么？就 WiFi 嘛，哈。那所以呢，坊间为了要侦测这种电磁波呢，他们就有人在卖这个，这个就是叫做偷拍侦测器。那它其实就是一个电波侦测器啦。但是我手上这一台哦，是我在网络上乱买的，也就是说，它到底是正牌的还是仿冒的，其实我完全不知道，因为太多人在卖的，我根本搞不清楚谁是正的，谁是仿的。那这个侦测器呢，它号称可以 cover 到 6GHz， 其实是蛮宽的频宽，他说的啦，我不知道实际是不是这样。但是它到底有没有用呢？我会说它有用，但是很难用。那到底多难用？等一下我会做实验给大家知道。好，那现场我就准备了三样东西。第一个是有 WiFi 功能的摄影机，第二个呢是 iPad， 它也有 WiFi 功能。第三个，它是一个远红外线的灯泡，它完全没有 WiFi 功能。那我为什么要拿它？我拿它来这边是要拿来做对照组，因为呢，这是要预防说万一我这个偷拍侦测器他遇到什么东西，全部都跟你说，哎，现场有 WiFi 讯号。那这明明是个灯啊，你跟我讲他有 WiFi 讯号，你是当我天兵吗？好，所以我们必须要有 WiFi 没有 WiFi 都一起来做测试。哎，那针孔摄影机呢？刚才的偷拍侦测器不就是要拿来侦测针孔摄影机的吗？哦，没错。但是因为我手边没有，所以我只好拿这个东西来代替。那一般的摄影机它的架构其实是差不多的。我就拿以前这个行车记录器来做说明，这是我以前拆的。你看哦，它这边呢这一块呢，它是一个镜头模组，它的镜头在前面哦，啊后面这个电路板是镜头模组的电路板。那下面这一块呢，就是它的电路板，就是负责录音录影的这个电路板。那当然，这个东西要能够运作呢，它要有电池，所以电池在这个地方。那基本上整个摄影机的结构大概就是这样啦。那至于说你要把它的功能做成怎么样呢，就决定在你这个电路板还有里面的软体要怎么写。好，所以不管是哪一种摄影机，它的架构都是大同小异的。所以呢，我才会拿这个WiFi 摄影机来取代针孔摄影机。那其实只要能够侦测到，就可以证明说我们这个偷拍侦测器呢它是有效的，对吧？好，我们先来试这个摄影机，先把它的电插上去。它开机大概要30秒钟了，所以我们要耐心等一下。那这个偷拍侦测器我们就把电打开，它几乎不需要什么开机时间。然后呢，现在就是要等这个摄影机开机。然后这个侦测器旁边有一个很像音量的旋钮，这个是拿来调灵敏度的。灵敏度低的话呢，你往下旋，灵敏度比较低。那灵敏度低表示说你要比较 WiFi 的功率要比较大才能够被侦测到。那你如果往上调，表示灵敏度高，意思就是说你只要有一点点的功率侦测到，它就会发警报了。所以呢，我们就先照目前的设定。其实这个设定我在这个拍摄之前呢，调了好一阵子，因为每一种机器它的这个灵敏度不太一样。好，它已经开完机了。我们现在把这个侦测器靠近它看看。好，靠近就一直响嘛，离开就不会响。靠近就一直响，离开就不会响。所以呢，这个东西我以目前的状况来看呢是有用的。好，那我们先放着哈。好，我把电拔起来，把这个摄影机的电先拔起来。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这个 iPad 啊。iPad 我先把它打开，然后
大家有看到吗？我们现在这个 WiFi 哦是还没有打开的啊，现在这 WiFi 是没有打开的。我把它摆在一起哈，我现在呢把这个 WiFi，我尝试把这个 WiFi 打开哈，把 WiFi 打开，然后过一阵子呢，它应该就会响，我猜。我们来看一下，没响，晃一下，它到底是有没有打开啊？再看一次哦，有啊，有打开呀，看一下，没响，哦，有啦。有啦，它可能在某些区域比较强吧。好，所以看起来哦，远一点就没有了嘛。靠近这个哦，它就是有时候不知道它。反正有响，它好像就是有了。离开，没啦。再远一点。离开没有，所以这个 iPad 的 WiFi 的功率可能就是比这个摄影机还要小，所以呢，它响起来的时候这样不干不脆的。哦，好，这个是 iPad，我们先把 iPad 的这个讯号先把它关掉。好，这是 iPad 啊。那接下来就轮到这一台啦，哦，这一台呢，我们把电插上去，这个嘛，哦，好，把电插上去，好，电插上去了，我们把这个侦测器靠近，看看会发生什么事情，什么事都没发生，哦，所以目前的状况来讲的话呢，这个偷拍侦测器看起来是有用的，但是我刚才有讲，这个东西很难用。怎么说难用呢？我先把这个电边拔起来。我们刚前面不是有讲说它这可以调灵敏度吗？你如果不小心把灵敏度调太高，它就是无时不刻都在响。我现在做一次给各位看哦，我把灵敏度调高一点哦，高一点点就好了。你看它现在在响了，也不知道是谁响的，是我的摄影机吗？好像也不太像哦，好像对了，就我摄影机也会响嘛，哦，因为我摄影机旁边有挂一个。无线麦克风啊，这2.4G 的会响。好，那现在它没插电，会不会响？好像会响，欸，这到底是为什么？它没插电呢？啊，那可能是这个啦 iPad 啦，哈，这是 iPad，欸，不对啊，iPad 我刚刚 WiFi 关了啊，好，那你如果灵敏度，你看它现在就乱叫了，它现在乱叫。我刚才的灵敏度是有特别调过的，所以大家看起来好像，欸，好像它真的可以侦测到，哈。但是呢，你如果灵敏度调太高，我现在在调高哦，到处响，你看到处响，这样到底是有没有被偷拍啊？不知道呢。哦，好了，先把灵敏度调超低的啊、哦。那这个东西到底可不可以用？我会跟你说它可以用，但是根据刚才我们的实验结果，我会告诉你它非常难用，因为你的灵敏度调低哦，那太小的 WiFi 讯号你侦测不到。你的灵敏度调高，它又到处乱叫，所以呢，它真的是一个蛮难用的东西。而且呢，有一些那个针孔摄影机，它是没有 WiFi 功能的，它是插记忆卡的，也就是说，那个它完全不会发出任何讯号，所以基本上你就永远侦测不到它的存在。哦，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你就可以用镜头的反光来抓它。怎么做呢？这个侦测器旁边哈有一个镭射的按钮，那你把它按下去之后，它就会有这个灯会亮。那这个灯哦，我怎么看它都不像镭射，我认为它是一个高亮度的红色 LED 啦，就这样而已。然后这些光线哦碰到镜头，它会反弹，反弹之后你就可以在这个视窗看到这个镜头会有亮亮的情况发生，那你就知道那个是镜头。但是问题来咯，问题是不是只有镜头会反光？任何有光亮表面的东西，它全部会反光。所以你的现场如果有很多平滑光滑的东西的话，那么你透过这个视窗看到的东西，就会有很多点亮亮的。那这个时候你就会搞不清楚到底哪一个才是你要找的镜头。
所以我个人对于偷拍侦测这件事情，他的信心水准是比较低的。但是我们也不用太悲观，只要我们对于偷拍器材有一些认识，我相信你也可以轻松的辨认出来。那我就带各位来网络上看一下，现在有哪些偷拍的这些器材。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淘宝网哦。你如果在淘宝网上面这个搜寻针孔摄影机，那你会发现，诶，通通都找不到，完全没有找到。这个差不多在半年前，我基本上我找的时候是都有找得到，但是现在都找不到哦，因为呢，听说大陆那边，有立了一个法，好像就是不能够贩卖、公开贩卖的这个针孔摄影机，那所以在淘宝上面呢，基本上是完全找不到了。那想也知道，这个在实物上基本上是不可能，一定还有人在卖。所以你如果说把这个搜寻的平台呢换到这个虾皮，那你虾皮的关键字一样，针孔摄影机，你就会看到哦，下面这边就很多东西了，对不对？你看这边超级多的啦，包括像这个，好，你看这个是这个床头柜的闹钟的。隐藏式摄影机，这不知道藏在哪里哦。反正它里面就是有藏摄影机。那一般旅馆的房间哦，它的装潢装饰一定有一定的 style。那这个 style 一定不会跟外面卖的这些闹钟哦的 style 是相符合的。所以你进房间，你如果看到桌上床头柜有一些跟房间装饰风格不搭的东西，那就非常可疑哦。然后你再来看哦，你看这个是挂钩啦，啊，这个挂钩哦，我相信你们家的挂钩应该不会长这样，这挂钩长得真的是非常的奇怪，它很胖，它这个胖到有点不合理，因为它里面还要塞电路，所以它一定要有一个体积在，好，然后还有什么？哦，这个是充电器，伪装成充电器的针孔摄影机，还有什么？啊，你看像这个是纽扣，啊，各位你看哦。它这个纽扣哈，我在想它这个纽扣露出来的只是一个镜头啦，它背后还要有电路板，还要有那个电池，那这个东西一定是要摆在其他地方啦。我猜这应该，就算有电池放在里面，应该也都是效期应该蛮短的。哦，还有这个做成钱包的，哦，你看这个。这个是连灯泡都做成针孔啊！这个我是觉得有点瞎啦。它这个灯泡的，它灯泡分三节啊，最上面中间这一节呢是真的会亮的哦，但是最外面这一节呢，哦，也就是说从正前方看，这边是一个镜头啦。那我是觉得这还蛮瞎的啦，因为你要是灯没亮的话，一看就知道这是摄影机啦。好，哦，好，还有什么？还有这个是伪装成螺丝钉的针孔摄影机，好，这其实千奇百怪啦，什么日常生活用品都有。我昨天还看到一个有伪装成那个空气什么芳香剂的那一种盒装的芳香剂的，哦，也有。然后，像这个哈，这个它没有伪装成任何东西，它就是直接外接镜头，然后中间是主机板，然后再来这个是电池，啊，那个摄影机的三大要件全部都在这里面的，那就看安装的人他想要装在哪里。所以我们在旅馆房间的时候，我们可以先检查一下它的电源插座，尤其是面对你的床铺的电源插座，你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那个插孔里面呢，是不是像这个有摆一个摄影机？哦，这个很小，它是放在这个插孔里面的。哦，你如果不注意看的话呢，很难看得到。好，那通常摄影机一定那个镜头会有反光的这个小点，好，你留意光把它打进去，你留意看一下，应该会看得到。那另外呢，一个很容易被安装摄影机的地方呢，就是冷气的进风口或出风口啊。那所以呢，这个闸门这里呢，也可以检查一下啊，是不是有被装了这个摄影机。你如果担心的话，你可以打灯光，然后照那个可疑的物品，如果它里面有镜头的话，它一定会反光，只是说它反光的多或反光少的问题而已。好，那再来就是你看看桌上啊，或者是床附近有没有什么奇怪的摆设，跟装饰的风格是非常不搭的。好，那所以
用这个方法呢，你应该可以排除掉一些可疑物品。然后在外面的厕所啦、更衣室啊，你可能要留意一些像垃圾，因为有些人会把那个偷拍器材装在铝箔包啦，或是一些看起来不起眼的垃圾，然后故意丢在旁边，因为这之前新闻曾经有讲。那如果是遇到这种事情呢，你干脆就直接把它踩一踩，因为它把自己打扮成垃圾嘛，你就真的把它当垃圾，踩一踩再说，反正也无妨。那我想偷拍政策这个东西真的要测试起来其实你要100%抓到的话呢，其实还蛮难的啦。那除非你要你的那个设备呢，像大考要抓作弊的那种电信侦防车，你要有那种设备才有办法说抓到抓得非常的全面啊。那一般市井小民哦，你要靠人哦，不如靠自己啊。那我今天就让大家知道一下怎么防偷拍。那原则掌握住了，我相信你就可以知道如何防范了。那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别忘了哦，要记得订阅实作派电子实验室哦，拜拜。